破相而入道，无我而见佛。欢迎收看《金刚经》系列影片第13期，让我们一起听佛语，现本性。我们学佛常听到一句话，应无所住而生其心。许多人熟背成诵，却在生活中依旧烦恼不断，执念重重。我们不禁会问，这句佛陀亲口所说的经文到底在讲什么？我们又真的活出来了吗？想一想，我们是不是常常住在过去的悔恨里，住在别人对我们的评价中，住在对未来的恐惧与不安中？即使口中念着无所住，心却早已被情绪、欲望、身份关系深深缠住。我们以为放下是一种冷漠，其实不执着才是真慈悲。我们以为无所住是一种逃避，其实不挂碍才是真自由。佛陀在《金刚经》中用这一句话点破修行的核心门径，却也最容易被误解成空无畏放弃。但真相恰恰相反，无所住不是让我们逃避人生，而是让我们活得更加清醒自在，有智慧地去面对每一个当下。在这个动荡的世界里，我们要怎么才能不被环境牵着走？要如何在亲情中不溺爱，在爱情中不依赖，在追求中不迷失？应无所住而生其心，就是佛陀给我们的一把钥匙，一把通往觉醒与自在的大门钥匙。这一期我们就一起走入这句话的深处，不只是理解它，更要学会如何活出它。因为佛法不只是念出来的，是要用整个生命去做出来的。我们很多人一听到无所住，就误以为佛教讲的是不要管了，无所谓，放弃一切，甚至觉得修行就是远离世俗，与人淡漠，对什么都冷感。这是一种很常见但也非常误导的误解。佛陀从来没有教我们逃避生活，他教我们的是看清，是觉醒，是在世间行走，却不被世间牵绊。所谓住是什么？住就是心被卡住了，就是执着。我们一直把注意力住在某一个情境、念头、感受、评价关系里，然后情绪被牵着走，反应变得自动且盲目，生命因此陷入轮回的惯性。比如你听到一句批评，心里不舒服，这时你会一直想，他为什么这样说我？我哪里做错了？这个想法的回圈就是一种住。再比如你拥有了一件很喜欢的东西，突然弄丢了，就整天闷闷不乐，这种放不下也是一种住。在《金刚经》中，佛陀说得非常清楚，若菩萨心住于法而行不施，如人入暗，即无所现。如果我们行善是为了获得福报、累积功德、来世升天而起了执着，这也是住。就像走进了黑暗，虽然动作莫变，但内心已经看不清方向。佛陀真正要我们体会的是清醒的善无染的心，是一种不落于形式又不放弃责任的智慧行动。那么无所住到底是怎样的状态？简单来说，就是心像水，不被染；心像镜子，映现万物，却不粘着；心像空谷，风来不留，风走不空。不是不在意，而是不抓着不放；不是不爱，而是不依赖；不是不做，而是不知结果。比如我们对父母尽孝，不是因为怕被指责不孝，也不是为了积德，而是因为明白因缘深重，这是当下应该承担的事。这时候的孝是自在的，不是焦虑的，是喜悦的，不是压迫的。同样的，我们对待爱人，若住在你必须爱我，你不能离开我的念头里，那么爱就会变成控制与恐惧。但若明白一切缘起缘灭，就会更珍惜每一次相处，也更能放下每一次别离。佛法讲的是无住，不是无情，是空性，不是空洞。有一位禅师说过一句话很有意思，真正的放下是拿得起。你看一个演员演戏，他入戏很深，但不会以为自己就是角色，他知道戏中人散，回归本我。我们修行也要像这样，在生活中尽责、尽情、尽心，但不被角色绑架，不把情节当真，这就是无所住。再进一步，佛陀不是只告诉我们不住，还告诉我们应无所住而生其心，这就更清楚了。不是叫你无所住就空在那里，而是叫你在不住之中升起一个清明、有力量、慈悲柔软的心。这个心是行动的，是觉知的，是爱而不缠的，是做而不执的。
只有先无所住，才能生其心。如果我们一开始就住在恐惧、住在比较、住在执着上，那升起的心就是染于的焦虑的欲望的，不是智慧之心。我们要学习的不是变成一块冷漠的石头，而是像莲花一样在污泥中生长，却不被污泥染着。真正的无所住，是为了让我们更好地活出爱，更自由地做自己，更智慧地面对世界。这并不容易，但这就是佛陀指引我们走向解脱的方向。放下不是不要放下，是为了更好地拿起。无助不是无心无助，是清净心。从今天起，让我们不要再误解无所住，而是开始用觉醒的眼睛看清自己的执着，从执着中松手，不逃避，不否定，但也不再被牵着走。这才是真正的修行起点。当我们真正理解了无所住的含义，接下来佛陀才说出那句极其重要的修行关键：应无所住而生其心。很多人误以为无所住之后就是什么都不去做了，好像修行就是安静地坐在那里与世无争，不问世事。但佛陀接下来的这句话恰恰推翻了这种误解，不是空在那里不动，而是要生心，要主动地活出慈悲，活出智慧，活出觉醒的生命力。这个心是觉知之心，是慈悲之心，是本觉清净心，是我们每个人本来就具足却被烦恼遮蔽的佛心。我们可以想象，一个真正无所住的人，就像一面明镜，不被尘埃遮蔽，自然能清楚映照世间的苦乐善恶因果。他不再把自己活在对过去的悔恨、对未来的幻想、对外在评价的执念中，所以他能够真正活在当下。而这个当下不是空洞的，而是充满力量的。当下就是生其心的土壤，清明而柔软，平静而充满慈悲。这个生心的过程就是一个觉者的生命状态，他不被动接受命运，也不盲目地追逐欲望，而是在不执着中自由地发心立愿做事，不施忍辱利他。佛陀曾说过，诸菩萨摩诃萨应如是生清净心，不应住色生心，不应住声香味触法生心，应无所住而生其心。我们在生活中常常是住着在色声香味触法里，好听的声音让我们着迷，好看的外貌让我们动心，一句批评让我们动怒，一个回忆让我们沉沦。这些都不是错，但一旦我们被这些境界牵着走，升起的心就不再清净了，是贪的心、嗔的心、痴的心、分别的心。而佛陀要我们升起的是离住之心，是不依赖外境、不染于贪嗔的心，是以平等悲悯智慧为出发点的菩提心。举个例子，一个人修行了无所住，内心清明了，不再执着于功名利禄，那么他是不是就此隐居山林，不再做事，不再关心他人？不是的，佛法从不提倡逃避，而是要我们回到人群中，带着清净心去帮助别人。你看那些真正的修行人，他们并不是冷眼旁观世界，而是身体力行，甘愿承担，甚至忍辱负重去救人于苦海。这是生其心，而这个心是从无住中长出来的。如果还住在自我、住在分别心中，那生出来的心就还是染着的。所以我们可以这样理解，无所住是把心的土壤清理干净，生其心，是在干净的土壤里种下智慧与慈悲的种子。只有不执着，才能自由地发心；只有放下了我相、人相、众生相、寿者相，才能真正无碍地不施忍辱经，进行菩萨道。金刚经中，佛陀一再强调，若菩萨不住相不施，其福德不可思量。意思就是，当一个人行善布施做功德时，如果心里没有住着我在行善，我做了好事，我将来一定会得福报这种念头，那他的功德才是真正清净的，才是不动的不可思议的功德。生其心不仅是一个行为的开始，更是一种觉悟的体现。它代表着我们从一个被情绪拉着走的凡夫，转变为有能力发心承担慈悲的修行者。它不是一种激进的冲动，而是一种深深的觉知，是看清了世间的无常苦空，不再想抓住什么，却仍愿意付出一切，不是因为期待回报，而是因为悲心自然流出。这是最伟大的力量。我们每个人心中都本具佛性，都可以升起这个觉醒的心。关键不是我们有没有条件，
而是我们有没有勇气去放下住相，从执着中抽身，从烦恼中回光返照，去选择用觉知的心过日子。每天都提醒自己，我升起这个念头是从哪里来的？它清净吗？它带着执着吗？它是利益他人的吗？这就是日常的修行。所以真正的修行从来不是远离世界，而是活在世界里，却不被世界拉走，是在世间起心动念，却都从慈悲出发，是在无所住之中升起一颗愿意爱人利他觉醒的心。这就是佛陀要我们走的菩萨之路，也是真正活出金刚经的开始。明白了无所住，也知道要生其心，那我们到底该怎么做呢？佛法从来不是只讲道理，更重要的是实践。佛陀知道众生根性不同，烦恼深浅各异，所以留下了许多具体的方法，帮助我们把这句看似抽象的应无所住而生其心落到现实生活中，变成我们可以一步步去体会去落实的修行路径。第一个方法是观心，也就是说我们要常常回到内在，观察自己的心是不是住在某个念头上了。比如今天有人对我们说了一句不中听的话，我们是不是会反复回想，耿耿于怀？如果有，那我们就知道这颗心已经住进去了。我们不批判自己，但要看清，然后提醒自己，这只是一个念头，我可以选择放下。第二个方法是观缘起。佛陀在阿含经中多次强调，一切法皆因缘和合而生，无有自性。当我们明白任何一件事都是无常的，都是因缘聚散的结果，就不会再那么执着于得失成败，我们会渐渐放下控制的欲望，心自然清明，不再住在过去，也不焦虑未来。第三个方法是修六度，也就是布施、持戒、忍辱、精进、禅定、般若，这是大乘佛教修行的重要法门。每一个度都是帮助我们从执着走向自在的桥梁。比如布施，不只是金钱，而是时间、善意陪伴的分享；而持戒是让我们不被贪嗔痴牵着走；禅定则让我们安住在清明的觉察中，不再随境界起舞。最根本的是般若，智慧之光，它是看破诸相的眼睛，是带我们回归清净本心的智慧。我们也可以从生活中最简单的动作做起，吃饭时不急不躁，关照自己的贪心是否升起；说话时留意是否出于分别与执着；面对诱惑时提醒自己这只是一个境，不让心住进去。一点一滴都是修行。如果我们能在每一个当下都带着无所住的觉知和生其心的慈悲去应对世界，那么佛陀的这句话就不再只是经文，而是一种真正融入生命的活法。真正的修行不是在寺庙深山里脱离人群，而是在我们每天的生活中，一言一行一念一动里慢慢练习，慢慢改变。要让无所住而生其心成为真实的生活状态，并不意味着我们要变得冷淡无情、无欲无求，而是要学会在纷扰中保持觉知，在起心动念时不被情绪带走，在一切境界中训练内心的自由。这需要我们把佛陀的教法带入日常的细节中，比如早上起床时先不急着拿手机，而是静坐片刻，关照自己起心动念，看看今天的第一念是焦虑、是烦躁，还是安定与欢喜。如果是负面的，也不批判，只是看见，然后放下。走在路上，如果有人不小心撞了我们一把，过去可能立刻就怒火上升，现在我们可以提醒自己，这是因缘碰撞，无需住在嗔恨上。我们做家务、带孩子、工作、开会，这些看似普通的小事，其实正是无所住最好的修炼场。当我们感到被评价、被误解、被拒绝，而心中起烦恼时，就提醒自己，心正在住相，我愿意从这执着中松手。晚上临睡前问问自己，今天我的心在哪里住过？我有没有哪一刻能够觉知地放下？这样的日复一日，就是在训练一颗不住于色声香味触法，不住于称赞毁谤成功失败的心。正如心经所说，照见五蕴皆空，度一切苦厄。不是我们不再面对生活的烦恼，
而是学会不让自己被苦抓住，不住在苦中。日常的每一次觉察，每一次放下，每一次选择清明的心，都是无所住的一次实现。久而久之，我们的心会变得柔软，不易被激怒，也更有力量面对变化不定的人生。因为我们不再执着于要一切照着我们想要的方式前进，而是用佛陀教导的智慧看见、接受转化和超越。当无所住变成一种自然的心态，我们的生命就会开始真正自在。金刚经说，应无所住而生其心，这不是一句抽象的哲理，而是一条实实在在的解脱之道。它不是要我们死记硬背，不是让我们在嘴里念得滚瓜烂熟，而是希望我们从这短短10个字里读出佛陀的悲心智慧，以及对众生最深的指引。这句经文浓缩了整个大乘佛法的修行核心，一头连着空性，一头连着菩提。前半句应无所住是断知，后半句而生其心是起行。它不是停在空的理解上，而是从空中长出大悲的行动，是真正觉悟者面对人生与世界的方式。我们要明白，无所住不是放弃责任，不是冷漠无情，而是一种深刻的清明与自由，是懂得世间一切如梦如幻，缘起无常之后，不再将心强行住在某种关系、身份、情绪、欲望之中。我们也要明白，升起心不是盲目的去行动，不是出于恐惧和贪求的焦虑努力，而是一种来自内在智慧与慈悲的动力，是愿意在明知一切无常中仍然发愿去爱、去帮助、去承担。所以这句话的真正奥义是心不住相，行却不退；是身在红尘，心不染尘；是破执而不堕空，行愿而不着相。佛陀一生示现苦行，教化众生，他从未远离人群，也从未执着教法。他用身体力行告诉我们，真正的修行者不是闭目塞听的人，而是能在变化万千的世界中保持觉知与慈悲的人。我们若能用这句话作为自己每日的关照镜子，就能看见原来自己烦恼的时候是住在了某句话、某个期待、某段记忆里；原来自己焦虑的时候是住在对未来的恐惧里；原来自己的苦不是外境本身，而是心有住处。一旦明白这一点，我们就有了选择的力量。我们可以选择不住，我们可以选择觉知，我们可以选择在不执着中重新出发。修行不是改变别人，不是让世界符合我们的期待，而是改变自己面对世界的方式，是在每一个当下把心住收回来，让它归于当下的呼吸、眼前的觉察，从迷失中回到清明，从紧抓不放中学会松手。很多人误以为修行是去山里，是打坐念咒礼佛，其实佛陀从不要求形式，而是看我们的心，我们有没有在日常中活出无所住，有没有在面对人世时生出慈悲心而不是分别心，有没有在放下执着之后还愿意继续前行，继续付出。这才是活经的人。佛陀要我们做的不是一个背经的人，而是一个行经的人，把法落实在起心动念里，把智慧活在柴米油盐中，把慈悲种在每一次愿意放下理解和承担的时刻。一个真正懂金刚经的人，不是满口讲空，而是在世间苦中能用清明的心、柔软的心、无执的心去化解对立，超越烦恼，安住当下。这一生谁都会遇到失去、痛苦、不如意，也许还有背叛、误解和孤独，但正因为如此，这10个字的力量才更重要。当我们痛苦时，提醒自己无所住；当我们感到空虚无力时，提醒自己升起心；当我们陷入执着时，提醒自己不是外境不公平，是我执在作祟；当我们想逃避时，提醒自己真正的自由不是逃开，而是面对却不动摇。这样日复一日的练习，我们会发现那颗曾经不安易怒、执着渴望被肯定的心，会慢慢变得稳重、慈悲、有力量。佛法的终点从来不是让我们成为一个清高的人，而是成为一个真正清净的人。不因顺境而傲，不因逆境而退，不因拥有而贪，不因失去而苦，能自在的爱，坦然的放下，能笑着承担，也能安然独处。这就是应无所住而生其心的生命样貌。
这句话看似短短10字，却可以用一生去体会去落实。愿我们不止背经，更能活出经文背后的智慧与慈悲，让这一生因为这一句佛陀的开示而变得清净有力量有光。这一期我们一起走进了佛陀那句深邃的开示，应无所住而生其心。也许你会发现，这不是一条容易的路，它不像表面那样简单的放下或不管，而是一种需要我们用整个生命去体会去修炼去践行的觉醒之道。但也正因为不容易，它才值得我们用一生去努力，因为那是真正通往自在与解脱的方向。若我们能在纷扰的生活中，哪怕只有一刻觉知到自己的执着，并愿意松开一点点，那就是无所住。若我们能在动荡的关系里不被情绪吞没，仍愿意用温柔去回应别人，那就是生其心。一点一滴都是修行。修行不是让我们变得完美，而是让我们在不完美的生命中学会不住于苦，不沉于执，而能在每一个当下发出一颗愿意清醒愿意慈悲的心。愿这一句经文成为你生命中的灯塔，愿你在情绪起伏时想起它，在生活忙碌时依靠它，在痛苦挣扎时依然守住它。愿我们不只是听闻佛法，而是走进佛法，让它成为我们的念头语言行动，让佛陀的智慧在我们每一天的日常里真实流动。下一期我们将继续深入这部伟大的经典，探索佛陀在《金刚经》中最令人震撼的宣言：法上应舍，何况非法。你真的明白佛陀为什么连佛法都要放下吗？这不只是颠覆认知的一句话，更是打开心灵枷锁的一把钥匙。让我们一起用智慧看破执着，用慈悲拥抱生活，愿一切众生皆得安乐，自在于心。下一期我们将深入探讨《金刚经》中另一句震撼人心的教导：布施不住相。你是否曾经怀着善心帮助他人，却在事后悄悄期待回报或他人的赞美？你是否行善多年，却总感觉心中不安，功德无感？佛陀早已点破其中关键：若布施而住相，则无真功德；若布施而无住，功德不可思议。这集我们将揭开行善的误区，带你认识真正功德的密码。不是你做了什么，而是你用什么心在做。一念清净胜过万千施舍，一颗无住之心才能真正累积无量福报。下一集让我们一起破迷开悟，学会在日常中布施，也学会在布施中真正解脱。